就是时空的突破，就是真的是很厉害。互联网时代，时间、空间这些东西，是人力啊进入另一个维度的一个突破口。将来计算机，比如说佛，就是以前我们看道教或者是民间有一种附体啊，就是有一些高能量的东西啊，它不属于佛菩萨的东西，就高能量的精怪附在人身上，这个人就变了性格，口音都变了，所有的一切都变了，其实它也就是个能量。我觉得计算机将来可以用芯片啊或者这些东西是代替，比如说你进入人体，它就是其实改变一个气脉的流向跟神经系统，如果能对它的震动，因为其实神经系统不过就是个震动波啊，它就是个震动啊，你改变它震动的频率，这个人的思维角度就会变。比如这个人是个一天书也没念过的，他的思维角度他就跟一个成道的圣人的思维角度是不一样。其实两个人是一个同样一件事，这个人很苦这个人不苦，就因为思维角度不一样，他看法就不一样了。如果把他的思维角度直接植入这个人的思维角度，他就不用修了，就是直接植进来，然后他就变成了他就直接复制了，他就变成他的思维角度，他就很开心了嘛。他不用修他就开心，他就觉得哦没什么没什么，打烂也没什么，那这个杯子烂我觉得是可以。因为他只需要改变，因为我们人力的思维角度不同，就是从我们看过去啊，假如一个肉体，就像我们从气脉看，就是这个人的气脉纠缠，这个气脉越纠缠越不按照正常脉道走，比如我们有任脉督脉啊七经八脉啊，道教是这样分的，佛学是脉轮嘛。如果它完全的就像任脉督脉，就像中国的比如说长江黄河，那个水它就要顺着长江黄河流吧。但是我们的一般比如说你气脉堵塞的话，这个人思维角度不一样，其实你的脉是不按主脉道走的，它不通，是不通在哪，所以我们人都按它是通的，它只是走到这儿它就拐个弯，走到这儿拐个弯，然后就纠缠不清，其实它也是通的，只是拐着弯走。哎，拐着弯走这样呢，就很多的脉道它不按正常渠道走，气脉是水嘛，它就缠绕着，就是很多脉就纠结缠绕。其实这个东西是个无形的东西，它是来自于你的认知，其实它在身体里边可能是一个光啊或者波动来的，就是说如果你能够通过一种就是震动啊，就是比如说修炼，就是说你进入一个场，一个大师级的人物坐在那，就是因为他的震动频率跟底下弟子不一样，他带着是弟子们那种紊乱的没有次序的那种震动频率达到了一个和谐，随着他震动了，这个时候他就达到了一个加持啊或者是灌顶的作用嘛。我觉得这个完全可以用将来芯片啊你们程序可以去做到，就是说这个弟子通过一种就是说图片的视力的进入，就是直接看过去，就是能有些东西就进入，或者是通过一个什么芯片放在一些，就这个震动波进去就把它的有序化，把它气脉的纠结有序。中医不就是讲气脉，它只要气脉畅通了，而且按照主脉道走，把一些纠结的脉团解开，心解脉开，这个人心理的症结就会恢复，就是比如忧郁症啊，情感上的这类人失恋很痛苦啊，或者等等情感上的东西就会突破，一脉一解开，情感就正了，就思维也会正，就会有正思维啊，他就会有正向的思维，就是说通过振动频率的改变，然后达到一个心理障碍的解脱，然后到达一个思维角度的改变。如果所有人都是正向思维，所有人的思维角度改变，那世界改变了，真的很厉害的。因为佛说我们的众生的心啊认知决定了这个世界是出现了这样五浊恶世嘛。比如说我们大家心量气量小，心量不平，地也不平嘛。我们这个世界因为是能量的嘛，你不要认为这个地是物质的，所以才有高山丘陵啊。所以在极乐世界地是平整啊，你看他看说其他佛世界说大地平整庄严，而我们这个是五浊恶世，说高低不平，就是因为心意识的波动啊，你总是不平衡分别嘛，他好他不好总在波动，所以一旦改变了认知角度，世界就改变了。其实这是从计算机改变生命的一个切，我觉得是个切入点。你会通过一个计算机的一些东西，就其实就是个震动，频率的震动就能改。对，是可以的。好像现在也不需要，有一些东西已经
工具是可以，还有改变神经系统，如果能计算机能改变人的神经系统，气脉的震动的话，频率的话，我觉得已经近似于一个佛陀坐在那儿去加持。就是这个加持灌顶全有了，就很真的很厉害了那个时候。人们就不用这么苦苦的修炼了，就直接能量直接给予了。对，那个方式好像比较快。这样人力的等级提升的好快，人力瞬间就可以提升到等级很高。我倒不知道是他说几地，但是呢还要有一个功德嘛，就是他利他的心啊，会不会如果他的心气量很小，这种振动频率给了的话，跟他的心的振动是，因为他的气量很小，这种能量的给予是冲突的，那会不会对人力的身体有害？反而导致他承受不了，不是你给予他都承受的，这就像你给十岁的孩子一把宝剑，他用不了。十岁的孩子你给他一亿块钱，他出去就被抢，或者是他害掉他，是吧？他不会玩，他不会玩。你给予他任何能量，很多东西，这个人如果他的心品质不够的话，还是我觉得，就说能不能提升人的，如果人的思维是正向的，是不是人力的品质也会好？他正向思维，最起码对他身心有身心是和有保障的，是吧？身心健康。我觉得这个思维角度很重要。我发现，圣人也罢，或者菩萨也罢，或者是成功人士跟这个失败人士，其实很多东西就来自于他的思维角度。他这样看，他这样看，差很多。他这样看，他最后的结果就不要；他这样看，最后结果就是那样。他思维角度就是层面不同，就是一个思路，复制他的思路，直接复制过，是啊，他成功了，把他的思路直接拿过来，等于你把他所有的经验拿过来。个体如果他不同的话，会不会也产生了效果？但是总比不复制好，我就是这个尝试嘛，是吧？就说这些东西都可能不完美啊，里边肯定是有利有弊的，这个是。但是有些东西是还是代表着积极的意义的，比如说把好的我们完全的复制，它可能带来一些弊端，我觉得好的应该留下来。我觉得未来的计算机应该能够逐渐的发展，应该有这个空间吧。复制啊这方面的这些系统啊，因为意识，我们的意识就是个互联网，人与人就是，还有我们的能量的整个体，因果也是互联网的，它是按互联网讲的嘛。还有意识层面出去以后就是个互动啊，这都是互联网。因为它是一个人就是一个宇宙嘛，你是包含一切的，那么你的意识这都是通的嘛，我们就是互联网，就是相通的。应该是说每个人的宇宙跟其他人都是隔离的，你的世界跟其他人隔离的，但是你要知道你看见的世界是三维角度，三维就像我的眼睛只能看到这个维度，是吧？这30%，后面70%我看不见，看不见不代表它不在那。你的世界有70%对你是盲区，你的世界里边有70%，如果你去圆满的看到，就不是隔离的，你才能看到我们是在一起的。但是如果你只看30%，我们就是隔离的。那30%叫意识，我们叫意识啊，就佛学叫眼耳鼻舌身意识。那么我们这个意识这30%是有局限性的，你这30%是来自于眼耳鼻舌身的局限，就是眼睛的局限、耳朵的局限，因为你听不了太远，看不了太，你是穿越不了这个桌子看下边，你眼睛有局限性。正因为你的六根有局限性，所以你的意识表面上有局限性。但是这就是人类为什么始终不满足的原因，因为他的潜意识里边他知道他不是这30%，因为他的头脑里边是全宇宙的，头脑是10%啊。假如说头脑是10个维度，举个例子啊，那么你只看了3个维度，你真的是不甘心啊，你头脑里边有很多东西觉得你是想冲破、想知道，而且你觉得就是他就在那起作用，最重要他在起作用，他在影响你的一生，但是你看不见。然后你只按照这30%较真执着在里边很苦，因为你看不到它的因因果果，所以很苦。当这个杯子打烂的时候，你不知道它为什么打烂，所以你才苦啊。当你把过去生的因缘都看到了，是吧？这个人为什么走，这个人为什么死，什么都看到，你怎么会苦呢？你就不苦了嘛，你连那七十看到你就不苦，
所以我们是看不了圆满，不，我们所以我们的觉不叫圆觉嘛，佛教圆觉就是看得圆满嘛，所以佛不苦我们苦，所以我们不甘心也是不甘心在这儿了，在三维里边挣扎，但是我们的意识，我们的脑子意识是十维的，我们的意识是个球，十维的，但我们只看了一点点，看不到那些看不见的地方是盲区，然后我们又不甘心就这么活着。总觉得我们不是这样的，你想突破，不甘，人力不甘心嘛，是，因为更智慧，他可以进入的，对，但这个需要修炼提升，他人世界的知识解决不了你问题，你就学完博士也没用的，他要提升，要打破自我，你先把三维打破，你才能进入思维，就不要用人的大脑你去思考人力，你把人力的东西先放一放，把人力的思维先放下。就是这样，然后再进入思维，然后再看每一个维度不同的就都看到了，人力只是其中的一个物种，一个维度的东西，也是三维物种。怎么样才能够进去看？放下人力的东西嘛，先不要做人嘛。你要陶醉在人力的觉受里边，陶醉在人力的认知里边，你就出不了这个三维，我告诉你，你就始终在人力的时空里被屏蔽着，你已经空在人力的，因为认知代表时空，你有十维的认知就代表你突破了，你有四维认知就是四维的物种，你有六维的物种你就是六维的物种，为什么我说，但是你是十维，你是完美的，你是神，你是佛，你是有那个潜力，但是一层一层往开打，所以你有时候到了天人你也得修，再修再修，一层一层打开，你要是为什么佛所有的道教所有的修行，打一开始他叫你离情去啊，他叫你去这个世界不要自私啊，不要自我，其实他是想让你打破三维的框架，他不是说跟你人力的本性对着干，你说那不是不让你快乐吗？本来人就是满足了欲望才快乐的嘛，他说是让你快乐，让你离苦得了，先就让你痛苦，他让你离情去，你不痛苦吗？然后又不让你吃肉，又不让你把你所有的欲望剥夺的一干二净，是不是？他是因为那些东西是最容易让你自我的封闭在人力的这个维曲，就是这个三维角度的。因为那些欲望就是让你认知你是个人，因为你要是纵欲，你就要在活在人道，完全的迷在人道，你就出不了三维，知道吧？你就是三维的认知，这就叫猪是畜生道。猪的维度可能更小，那猪不断的吃垃圾，吃大便，它是始终喜欢大便的味道，它永远变不成人，它要变成人首先不吃垃圾，知道吗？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切入点，饮食它要先不吃大便吧，人是不吃大便的，是吧？那主要先从这些有为的这些东西往去提升嘛，提升等级的，那么你先从一些有形的这种就从人道脱离出来，然后才四维五维六维又被打开了嘛，它不是跟人性对着干的。其实修断不是说不让你做人了，这让你理解，他佛的目的不是说让你不快乐，不是把你打入，就是让你一开始就这么这戒律那么多，他是为了解脱的，最终给你定了500条戒律，你说难受不难受？是不是？他的目的是让你脱离三维，就是从人道先脱离出来，然后一下子圆满了以后再回到人道，那你就不一样。你带着十维的直接回来指导你的三维角度的认知，那你看所有的人都在梦里了，那所有的人都成了眼睛盲人了，是不是？所以看所有的人就成了盲人，那你带着十维角度来回来看，那你就是牧羊人，不是很多宗教说就是带着一群盲人往前走，因为他看的维度多嘛，然后他就告诉他啊，你还是要，其实还是要打破这个框架，因为我们最看重的就是饮食最难接受嘛，饮食欲望嘛，这些是最让你成为某一道众生的，你要跳出来就要打破这个框架，你才能思维也能突破。你想想，你始终在三维角度研究来研究去研究，你能研究出四维角度的东西，也可以，就是想象啊，就是那个很多科学家就是在他在研究那个状态里边突然定住了。真的是他忘我了，他把自己忘了，那叫忘我。忘我的状态下，他开始超越人力的思维，他进入了五维六维，他开始想象推理了。
要是达不到忘我的境界，肯定是你在人的意识里边，你就在六根的局限里，你是想象不出来，除非你拿定律推，这是人类的意识推出来的，那你也证不明，你也不知道。他们说这是线性思维，怎么也不管说怎么思维，反正是有局限性吧，它就是很有局限的一种思维，就是提升等级，其实修炼。其实这就是你刚才问我为什么要休息，好玩。真的是，你会觉得你就是三维角度的东西太少了，太小了。当你一旦的察觉到在三维之外还有你不了知的东西，就是生命的奥秘吧，反正说的学一点就是探索生命的奥秘，觉得很好玩，哎，说的有趣，哇、哦、你的视力越来越打开，越来越一层一层挖开，打的时候这个宇宙这个世界在你面前真的是多姿多彩的，然后你突然发现你放下人倒是对的，哎，放下任何东西是对的，你的选择是对的，哎，就是不是说你还有遗憾，不是说你在离开脱离个某一个维度的时候，每一个维度，因为你先从三维脱离，当你休息到天界的时候，你要从天界脱离，因为在境界里边是一层一层往开脱的，你在禅定里边还有禅悦嘛，你也要放下的嘛，一层一层一层脱的时候，又发现是值得的。就是然后你在就说虽然你没到了那个圆满的角度，但是你到了七八维度的时候，你再翻回头看我们三维角度人类做的事说的话那种意识层面那种东西，你就觉得没趣，知道吧，你就觉得就摸盲人摸象的，你看见的是象的，最起码你连他整个是身体看见了，那个人只看几个尾巴，他不断的跟你谈尾巴的事，你觉得有意思吗？是不是？就是其实因为你的维度打开了，所以你会就是不屑于，就是在这个人道上有些事就是不屑于做，就是这样。这就是佛慢嘛，就不屑于做，就是不屑于跟他谈尾巴了。佛慢，就是佛慢啊，佛那种慢不是我慢，人家是智慧圆满的一种慢，只是觉得。就是如果愿意玩的话，大家都在那儿弹玻璃球也没问题，是吧？蹲下来，但是这倒不是说没有说是谁圆满不圆满的问题，没有那个知识层面的圆满，只是你谁做的谁做到了，谁能做的，就是这样。这个一方面从认知上开始突破，就是意识层面，但这个需要你先屏蔽三维的东西，所以先定啊，先坐在那儿止。止就是为什么修止观，先停止你的乱想，你想的全是三维的，全是与你人有关的，先停止，然后再观，然后再定，然后再空，慢慢来，然后你再看，又不一样了，你再看就是圆觉了，就是圆照了。